日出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开始进攻罗德隆城堡。部落和他们的大酋长必须为罪行受到制裁。 谢谢你这么快就过来，勇士。我们安排你和第三舰队一起行动。等你做好准备，就去找安杰丽卡船长。愿圣光与你同在。你要的我都有。跟我来，慢游者，别跟丢了。 联盟的兄弟姐妹们，都听好了！部落对泰达希尔的卑劣攻击开始了战争，也让我们看清了现状。打从一开始，部落大酋长的阴谋就不是攻占城市，而是摧毁我们的生活，摧毁后代子孙的希望。为了保护我们的未来，我们一定要女妖之王付出代价。 在今天终结他的黑暗统治，团结奋战，击退他的黑暗势力，让我们的旗帜再度飘扬在罗德隆的天空。团结奋战，为了联盟！士兵，集合列队。 结束了，罗德隆的城墙很快就会把你埋在底下，小国王。
你还真不知道自己面对的是什么？我们的计划才刚开始，从来没看过这种东西，只要是做出来的就可以摧毁。爷，跟我来。 准备好，让敌人的军队尝尝我们的厉害。一定会有别的办法，大酋长。没有时间感伤了，萨鲁法尔。战争时期只能采取非常手段。 他在杀自己的士兵，消灭他们，复活死者。 攻城塔几乎全毁，死伤的士兵也越来越多。父亲，帮帮我，请你指引我，我需要。
荒域吞噬了部队，这场仗全都白费了。搞什么？我们来做个了结。真娜，感谢圣光，你来了，我们现在非常需要你。国王，我会和你并肩作战，部落会为他们的罪行付出代价。我来堵住入口，让大家有时间。这几道墙撑不了多久的，这里不能久留。没错，虽然已经尽可能在希瓦纳斯没有防备时突袭，但还是不能小看他。听好了，各就各位，听我的命令攻击。吉恩，我需要你掩护后方，让所有人同时进入城堡实在是太冒险了，一定会有陷阱。好，后方交给我吧。走吧。珍娜，封锁出口，别让他们求援。靠近你，
定目标。大家做得很好，我们继续行动吧。我准备好了。现在寡不敌众的人是你。敌人实在太多了，你下令我就传送大家到安全的地方。要是我们逃走就会变成猎物，不行，我们要为信仰奋战到底，死而无憾。你的时候到了，安杜因国王，胜利属于被遗忘者。联盟坚守岗位。我们来扭转战局吧，乌瑞恩国王。艾兰里亚，感谢圣光你来了。在关键时刻出现是我的强项，陛下。梅卡托克，准备大战一场了吗？这是当然的。他太远，被动的机器人，有需要的话就尽量用吧。真的，吉恩，帮我对付凋零者跟骆驼马。艾兰里亚，率领剩下的部队，我需要靠近集中火力消灭敌方军队。好，各位勇士跟我来。我的机器人随你差遣。看看是谁来了。太好了，我才正在怕会无聊呢。凋零者，告诉你，遇到你我才高兴。我没有目标。虚无精灵，一定要处理掉那些叛徒。别让他们逃了。部落又要撤退了，他们有什么诡计吗？我们的路被荒野挡住了，没办法追上他。绝对不能让大酋长逃走，抓到他是赢得这场战争的关键。明白，但是我们不能让你单独行动。梅卡托克，你的飞行器有办法越过荒野吗？数量不多，不过全部都能让你们使用。就这样吧，勇士跟我来。梅卡托克，你带剩下的部队沿原路回去，让他们驻守布瑞尔，做好准备，听我命令攻击。没问题。萨鲁法尔，退下吧，这场战争不该由你一个人承担，杀死你也没有荣誉可言。你父亲是个心怀荣誉的人，小子，你根本就不懂荣誉。我绝对不会退缩，我呼吸的每一口气都是为了战斗。你又为你的人民付出过什么？我的父亲为了联盟付出了一切，问题是，你也打算为部落牺牲这么多吗？为了部落。我不在距离范围内。
手。不，我要光荣战死。父亲曾经说过，瓦洛克·萨鲁法尔代表了部落的荣誉，他一直很敬佩你，我也是。仔细听好，这样杀你毫无荣誉可言。这还轮不到联盟的国王来做决定，这种时候我说了算。把他押到监狱去吧，等我回来再讨论什么是荣誉，还有该怎么重拾荣誉。如果你回得来的话。我们办到了，终于要让希瓦纳斯伏法了。勇士，跟我来。小少爷在扮军人呢。我们的国王击溃了你的军队啊！管好你的狗，国王陛下。希瓦纳斯风行者，你让部落的荣誉荡然无存。我们拿下了罗德龙，结束了。你父亲一定会很欣慰的，那是他的剑吗？怎么会弄得都是血？这场战争是你引起的。你话说得很漂亮啊，小狮子，但杀人倒是很干脆。上次相遇，我就该杀了你。真无情啊，姐姐，这里可是我的家。你家？你这下流东西玷污了那个王座。够了！你放火烧了泰达希尔，没能阻止你是我的错，我不会再犯同样的错误。不投降就得死。投降？不可能。让我来。注定灭亡。面对强大的联盟，敌人只会尝到失败的苦果。